分婚宴让 SHE 合体，佳佳带领当婚礼歌手。哇，这么多女神级人物是来到金曲奖星光大道吗？啊，原来是音乐人马玉芬和老公陈大哥结婚，16日在文华东方举办婚宴，席开50桌。马玉芬人称小芬姐，她从幕后合音到曾推出5张个人专辑，是天王天后最依赖的音乐制作人。圈内人缘超好的她 ，SHE 张小燕、许茹茹、辛晓琪、梁静茹、范玮琪等人都现身婚礼。婚礼上由戴爱玲及佳佳担任婚礼歌手，戴爱玲为她献唱《对的人》，而佳佳则演唱陈淑桦的《一生相守》。17日，辛晓琪分享感想：昨天是小芬的大喜之日，恭喜小芬，真是幸福满满。有很多音乐人都到场祝贺，跟众多好友见面，真太开心了。梁静茹也在 IG 上传一系列婚礼照，亲爱的小芬姐，很爱你，幸福握在手里，实在很感动啊。并分享与 SHE 范玮琪等人的合照。一群女汉子闯荡的日子，肯定有小芬姐的助力。娱乐动新闻报道。